感冒、咳嗽、痰中带血是怎么回事？如闻医生特邀专家王晶，首都医科大学附属北京朝阳医院呼吸科主任医师。咳嗽痰中带血呢，分为很多种，希望大家呢，如果咳嗽里面痰中带血呢，一定到医院来治一下。有一些呢是一个比较小的一些气道的感染，引起来气道黏膜的破裂。这时候呢，你会发现呢，你咳嗽的黄痰上面表面上浮上一层血丝儿，那这时候大家就不要惊慌了。但是有一些时候呢，就需要非常的重视了。包括首先呢，咳嗽带血比较重要的，那就是肺上有疾病，包括我们肺上，比如长肿瘤了，会痰里带血；肺上很严重的一个感染，会痰里带血。这时候呢，血会混着血丝儿，还有呢，就是肺的组织的坏死也会痰中带血。还有心脏的疾病呢，也会出现痰中带血。有的时候呢，例如我们常说的急性左心衰，那它有一个肺水肿，就会咳出一些粉红色的泡沫血痰。那这种不管任何种情况呢，大家因为分辨不清到底是病理的还是正常的，轻还是重，所以建议大家呢一定要到医院来，由专业的医生呢给您判断一下，以免延误了病情。